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教程中，我们将详细介绍如何更换 Dyson HD01 吸尘器的电机。首先，确保您已准备好所需的工具，包括螺丝刀、扳手和新的电机。步骤如下：准备工作，在开始之前，请确保吸尘器已断电，并将其放在平稳的工作台上。拆卸外壳，使用螺丝刀卸下吸尘器外壳的螺丝，小心取下外壳，注意内部部件的排列。定位电机，找到电机的位置，通常它位于吸尘器的底部。检查电机与电源线的连接，确保在拆卸时不会损坏任何线路。断开电机连接，小心断开电机的电源线，记住连接的方式，以便后续安装新的电机时参考。拆卸电机，卸下固定电机的螺丝，小心将电机从吸尘器中取出。安装新电机，将新的电机放入原来的位置，确保对其所有孔位，再用螺丝固定。连接电源线，按照之前的记忆，将电源线连接到新电机上，确保连接稳固。重新组装外壳，将外壳放回原位，固定好所有螺丝，确保没有松动。测试吸尘器，在完成所有步骤后，重新插上电源，测试吸尘器是否正常工作。如果您在整个过程中遇到问题，或者不确定如何操作，我们提供免费的诊断服务。如果您希望我们上门取件，我们也可以为您提供上门取件服务，并在维修前给予报价。这样，您就可以在维修前了解所有费用，做出明智的决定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